这个局面估计是谁也走不了了。哎，你过来了，过来，来，过来，过来，干啥呢？整啥玩意儿呢？你俩别动。看着没啊，都要往一起坐了啊，说明白没啊，咋回事啊？你不说要促成一段美好的姻缘吗？是啊，这给谁促成美好姻缘呢？不是他俩吗？谁俩呀？我是说今天促成一段美好的姻缘是指我和秘密。是你呀？啊，那我看他俩挺合适的呢。我弄死你。不是，小亮别讲，别老怼我，你想招啊？想招，想招，快点，走，我把他支走。哎，让他走，赶紧让他走，快去，快去，快去，稳定，稳定。那个，哎呀我的妈，那谁，那个陆哥，哎，你现在是不是没啥事儿？没事啊。那你去趟哈尔滨呗。啊，我干啥去啊？我想吃哈尔滨红肠了。啊，你给我买俩去啊。对，你妈，快去快回啊。我等你。我的王小倩，你咋知道我刚从哈尔滨回来？全是红肠。来，你吃啥味儿？你挑，大的、长的、短的，啥都有。你挑一个来，这行不？小脸，不巧不成熟，对上了。你看，你看，你坐着，你看，这时候他还有心情在这练成语呢。干啥？这。这个娘们好，别动！不是不是，这绝对不是，真的。我去问问秘密去，问他啥呀？吃不吃红肠啊？吃什么红肠啊？我问问他喜不喜欢你。现在不去不敢看了。对，这个很准。快，小倩，拜托你了，快上。爸，好多袋红肠啊。那个，那什么，秘密啊？嗯。我想问你个事儿。啊、嗯。你看啊。你长得这么好看又这么漂亮，到底儿想找个什么样的男孩啊？我喜欢那种吧，高高的，瘦瘦的，有担当，有责任心，最好能守好大门的。这说的不就是你吗？有责任心，有大当。就怎么大胆啊？不对，有担当，还会守门，成了。淡定，淡定啊！这个时候拿出风度来，淡定啊！淡定，淡定，去，赶紧去，上啊！上去啊！加油啊！加油！看好你！那个，没事，别上火。你说我守了这么长时间门，终于守到了一个自己想守的人。走吧。干啥去啊？出去看看电影，喝咖啡啥的。亮亮啊，你是不是有啥误会啊？今天。啥意思啊？来，今天咱把这事好好捋一捋啊。咱们必须说清楚，同样是看门的，有什么差距啊？来，张总，你站起来，来。小亮，你这是干啥？我跟你说，不是冲你啊，我冲的是咱这份职业，冲的是咱这份热爱啊！哎，咱说明白行不行？来，你告诉我，来，你平时，你看门都怎么看？我正好戴副手，我就戴手套呗。戴上，哎，什么东西？啊？哎呀，我的妈呀！哎呀，看着没？这么熟，这么熟，咋的呀？还给我俩套装备啊？啊？谁没有啊？啊？就你有啊？那么厚不热吗？啊？漂白不？啊？看看没？从小就戴，是吗？当时在乐队的时候，这玩意儿大街才亮的。秘密，往这儿瞄一眼，看看，英不英姿，飒不飒爽？输了，你输了。来，你再说，你看门的时候，你平时你都怎么指挥？一般守门嘛，所有人啊，注意力集中了，
这个今天为了这座城市的荣耀，为了所有球迷的梦想，兄弟们越是累的时候，越是彰显你们男人本色的时候，加油加油加油！太帅了！你瞧，放点儿去。他妈就太帅了，乌拉号风的喊啥呀？这！你看这才跟你说呢，大当呢。这喊人！半场球没踢，嗓子是不是得哑喽？我说你们这个带的装备都不全，那还用那么喊吗？真有意思，咱有装备，咱们指挥队友，靠这个。老王，老王，让车进来吧，我这还有个车位。科学这玩意儿，你看科学，你别着跟着他喊的那什么啥好啥啥的，都听不出来个数。你看咱这个带节奏的，来刷卡上台，上台最要从这儿往里走，回家睡一宿，第二天起来了，你继续往外走，来刷卡。你商量，你过来。看着没，叫我呢，没叫你。咋的了，于小亮？你干啥呢？你俩职业本来就不一样，往一起比啥呀？人家那个门只能往外扑，不能往里进。那我的咋的？出入自如啊，最多能算个早出晚归。不是，你这话你说的啥意思啊？你别啥意思了，兄弟，你过来吧。我呢是看明白了。今天啊，我本来是想给你帮个忙，可能是帮倒忙。就好比啊，你要进了个球，让我给扑出去了。对不起，尴尬，不好意思，对不起，我得先走。